各位知书的朋友大家好，我是小青蛙爱静坐的作者严吾善霞。各位家长和老师，你们很可能呢是因为我们的小朋友闹情绪和学习呢是不够专注呢就觉得很困扰，但是你们有没有想过，原来我们的小孩子呢他是有能力去抚平自己的情绪的呢？幼儿透过练习静坐呢，他们就可以有效地提升他们的专注力和认知的能力，又可以调节他们的情绪，减少冲动。即使他们遇到困难，他们都是能够是冷静地样面对的。所以请家长、老师和小朋友一起读这本书，我们是可以帮小朋友练习静坐，而且是爱上静坐的。